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是一首三部吉鲁巴，叫做《随缘》啊，由我们洪罗南老师编的。几年了，真的忘记了。但是呢，各位呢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订阅，然后会获得很多跳舞的一些技巧。然后我们讲过三部吉鲁巴，五部发明人是谁？知不知道？赶快回答。就是我。然后它是怎么样起源的呢？就是从8部简化到6部到3部。我很快的为各位再示范一下：1+2，3+4，5，6。但是有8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因为这是节舞，然后所以节舞节韵嘛，节就是很快，所以有些人跳不起来，希望把它简化。这里3部就变成2部，1、2，然后一样3、4，好，退后5、6，8部变6部了哈。好了，你看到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又有人说老师啊，呢也是太多步了呢，干脆呢1不做2不休，你看2步减1步，1、2就踩成1步，3、4呢也是1步，5、6就干脆点，好，就变成3步哈，1、2、3。好，注意呢，3部吉鲁巴的动力是在哪里呢？是借反作用力因为以前那台湾的舞场它的地板是有弹性的，所以你站上去，它会醒起来，反作用力。所以呢，在3部吉鲁巴有2个特点，就是很简单，它膝盖要保持弹性。你看一下，1点2点，你点的那个脚瞬间有一个爆发力，1点2点。所以呢，我这个人，你的人的全身一个动力，是因为有脚去压地板，反作用式作用，不是自己。我跳另外一个方法，不是跳另外一个跳法给各位看，不是这样，这样是空的哈。你要感觉是要弹性，有弹性，最后摆一个 pose，腰。好，那所以呢，之前我们有讲过这3部吉鲁巴的技巧。好，现在呢，你要把技巧用到花步里面来，最难哦。有时候练基本步，舞蹈你就忘记了，那等于白费了哈。好，这一首呢，前舞的动作，前点切尔斯顿步，后踏，后点，前踏，前点，后踏，后点，前踏，那手自然的摆动。但是呢，你注意另外一只脚，膝盖都要持续的保持弹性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踏后点踏，这是很通俗的3部吉鲁巴很标准的一个舞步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前舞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第一段动作，点后3脚步，点后3脚步，然后招手。慢踏并慢，再做一次点后3脚步，点后3脚步，踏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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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以上呢，请看我把前舞跟第一段为各位示范一次，预备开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重复一次。好，以上4个8拍，再重复一次。接下来第一段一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动作一样是4个8，1、2，你注意呢，你看我这个在右脚点出去，我左脚同样的保持弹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以上是第一段的动作，所以呢，你在任何的步子，一定要把我们的基本步用进去膝盖要维持一个弹性。第二段做一个菱形步，菱形3、4，踏后踏后
菱形3、4，踏后踏后。好，以上这是我们第2段的动作。接下来第3段的动作，向前走4步，1、2、3、4，前点后点，前点后点。好，用后脚继续退后，退2、3、4，后前后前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做一个追步前进，追步前进，踏前点，踏后点。好，接下来呢，退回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请看我反向为各位示范第2段跟第3段，从菱形步开始哈，预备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重复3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第3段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后面4个8拍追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其实3步举法很简单哈，很容易流传，因为它简单好跳又好看。谢谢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首由洪文南老师编的《随缘随玩》，谢谢。